欢迎收听麦干日常，我是穗，我是木石。今天我们要讲的主题是想要介绍一下我们各自的学校有什么课，这样子。对，嗯，我先从大一开始讲好了，因为我们大一上就是学校已经帮我们选好课，所以其实大一上我们没有办法自己再去额外选自己喜欢的选修，但是大一下的话好像就可以，所以那时候我有选到一堂课，它是在讲有关漫画的，然后还有漫画师做的。哦，所以会画漫画吗？对，他会画漫画，就是你如果心灵非常弱小的话，完全可以选。为什么？因为不知道啊，就是那堂课没有一个，就是没有我同学，没有任何一个同学是不喜欢，而且那个老师就是会给你非常多心理上的慰藉。哦，老师人很好。对，然后他就是上课的时候会教你各种漫画的那些构图啊，或者是什么视线引导的那些的，好想上哦，很好玩我有偷偷过去上。而且他每一堂课结束，他就会选其中一种构图方式，然后叫你回家练习，然后下一节课上课会检讨，但是虽然说是检讨，但其实都是老师在称赞大家的图。所以你们所以你也有在那个课之后，就是那个课结束之后，你们会各自完成一个漫画作品吗？对，他就是他先，比如说他有1、2、3、4、5种构图方式好了，他会说你可以每一种构图方式都是不同的故事，但是到了第6种，他会希望他把前面5种全部连在一起之后，再加上第6种，然后是有完整的故事，然后他每一种构图都有用到。前面5种构图方式，就是你当然可以用就是你想到的任何东西去完成这个嘛。可是如果你一开始就先想好某一个故事，然后把那个故事套入那个构图，就想的方式不一样，不是先从构图想故事，而是先从故事想构图。哦，对，然后到第6种就是期末的时候，就可以把所有你之前用过的全部串在一起，然后就变成一篇完整的漫画。然后所有老师教的构图都有用到。所以是每一个构图的练习，其实最后都可以整合在一起。对，还就是它是同一个故事。对，就是你可以选择是同一个故事，或是不同故事，只是学期末老师会想要看到完整的故事这样。那我想看你的故事。可以啊，我的故事很奇怪。好耶，听众看不到。po在 IG。po在谁的 IG？ 我们的 IG 吗？对啊。好耶。po在麦干日常的 IG。好，这样大家都可以看一下。好羞耻哦。不会啊，趁机就是那篇漫画上面还要加很多那个 hashtag， 然后才可以吸引一些。框架。那接下来换你讲你的大一。我是大一哦。对啊。可是你刚刚说你们大一就是学校帮你选好课，所以是其他学校的同事你们都没办法选吗？就我们大一的时候，应该是说大一上啊，我们大一上就是他已经帮我选好要上什么必修跟选修，所以就是你只要进去选体育课，然后就好了。对，然后其他就是他帮你排好。选修也是系上的选修。所以这样的话，你们上学期的课很多吗？你说大一的时候吗？对啊。我大一的时候的学分还比大2少是哦。对啊。那我先讲一堂，就是那堂课都是在讲动画里的声音这件事。讲就是可能配乐或是配音都会有，然后
而且我们最后的期末要自己想一段故事，然后我们是要用去配录音室录起来，就我们要自己演，好酷哦。然后自己制作音效，然后再把它录起来。我知道那个音效是不是它有一个专有名词，然后就是比如什么骨头断掉的声音，它其实是用芹对对对对对，菜在配的那个，是那种吗？就是网络上应该蛮容易找到有一种影片，就是他在介绍电影幕后是怎么配音的，就会有那个配音师，然后我知道，很多那个，然后这让我之前看过那个影片，然后最让我觉得很惊讶的是，里面不是有一些亲吻的戏吗？那些亲的那个声音都是配出来的。哦，真假的？Mind blow！ 我就觉得原来都是配的。他是用什么配的？我忘记他是用什么配的，反正就是你会很难想象到的东西。然后我不知道其他，因为它是分小组的作业，然后我不知道其他组的自己配音的东西是不是真的实际去配，但是我们这组就是真的实际去配这样。像是我们这组有马蹄声跟那个鸭子走路的声音，我就觉得，然后老师就有称赞我们那些，还有什么翅膀的声音之类的，蛮像的。我也好想听这个。我觉得这堂课，因为这堂课老师，人也是很有趣的那种人。怎么说？就是讲课不会很无聊啊，就是他的，他很，我觉得讲话不无聊，对，很重要，就对上课很有帮助。对，就是说他表演很生动，因为他自己就是在这个领域上面会做这种东西的人，然后他就是有感觉他表演欲望跟表演还蛮丰富的，所以我就觉得他上课就是很有趣这样，然后他讲的东西也是真的，就是第一次听到这样。还有自己实际对啊，实际讲，而且他也会帮你，而且那时候也是第一次进去那种录音室，很专业。然后就是那个不是歌手都会进去那种录音室，然后会有那个麦克风，然后你就靠着麦克风，然后戴着耳机这样讲话嘛。然后我们班就是这样，但是那个声音真的会被听得很清楚，他会是不是连舔舌头的声音都听到？对，就是各种细微声音都被录进去。录的人会在录的那一边，就是房间会分两边，然后录的在另外一边，然后听的人就会聚集在操控。当然，操控会有另外有一个助教会跟在旁边讲，帮我们，因为那个东西都很贵。然后他还要放出来的时候是整个那个他的音响设备也很好，所以你的声音会被超大的放出来，就自己对自己听会蛮尴尬，真的。要是我听的话，一定笑出来。我们连录这个都会笑出来，难怪他们唱歌会笑场，这是真的。然后那堂课有在讲一些配乐的部分跟配音，就是要怎么选择，他们是怎么选择说动画这一段，要怎么处理这个声音。我就觉得，是这堂课之后让我有意识到声音在动画里面的重要性。这样，声音可以帮动画加分很多。因为有些东西就是可以靠声音传递，你不一定画面要完整的表现出来。对啊，因为我们在做动画的时候，老师也是，就有些同学分镜会画，比如说什么掉进海里，然后老师会说这边太难做，你可以用声音代替。就是你有那个声音，就会给人家自己脑补。对对对，就不一定要把那个画面真的做出来。差不多。没有，等一下，我想到，就是我就是上这堂课的时候，我那一年级也有刚好修，是我们学校里的同事是那个音乐鉴赏课，就是我们会有分鉴赏课，就是什么戏剧、美术，就各个科系的鉴赏课，然后你一定要修你自己科系以外的2个鉴赏课，这样。然后我刚好那学期也有修音乐鉴赏，然后就觉得这2个课刚好相辅相成。对啊，就是在刚刚前面讲的那堂课学到东西，在那个音乐鉴赏其中的时候有一个报告，就是老师需要我们自己用本科系的观点去跟大家分享报告一些东西这样，然后就有讲
可以用到这样。虽然那个音乐鉴赏老师我觉得是蛮可怕的老师，因为他讲话我不知道他也是很有戏的那种，可是他就是怎么讲，蛮凶的，应该说是这很难表达他很有个性的凶，严肃，他看起来不是那种严肃型的，可是他就是可能会笑着讲出一些很恐怖的话的类型吧。如果要以那种漫画人物，对，如果要以漫画人物来表达的话，就感觉是对，可是也不能说腹黑，也不能完全腹黑，类似，好复杂哦。很复杂的人。我那时候还一直就是修完那一学期的音乐鉴赏，我还一直跟大家说，不要选音乐鉴赏，不要选音乐鉴赏，因为老师很凶。老师讲，怎么人家还是可以选啊？那他的课怎么样？其实就是在讲音乐的，他会以音乐家的顺序来介绍音乐史，就其实内容是音乐史，可是他讲课我是觉得还不会说很死啊。因为历史很容易无聊，所以如果他不会讲很无聊呢？可是我到后面的课的时候，有时候没有什么认真听。认真听课比较好，抓到，没办法啊。那时候修的时候，而且那个时候修是冬天的时候，我们那边超冷的，就是早上那是早八课8:30，然后就要爬，而且那个教室离我们宿舍真的是超远的，然后每天早上就很早起来，然后很冷还下着雨，然后拿着雨伞，然后就冲过去。台北的冬天真的超冷，我还为了就是不要被冻死，在租处还买了一个小暖炉放在我的脚边。我也觉得，我不知道去年真的是超冷的但是有台北人跟我说，就是正常来讲不会那么冷，但是去年真的是超冷的，我真的是那时候不是还有0度吗？吓到，此生还没遇过0度。而且还要一边做动画一边抵御那个寒冷，而且还不能睡觉。在那个很冷的天气中，你要握笔就很难的。对啊，我那时候连手就是指尖都变成红色，因为真的太冷，然后你手还要握着那个笔在那边画。对，很懂。你是说你有买那小暖炉对不对？对啊，我们室友也有一个人有买，然后他就是有一次回家的时候，他就传讯息跟我说，那个暖炉你要用可以拿去用，太冷了，他就借我用，我就很感动，就是冬天里的暖那个一团火，雪中送炭。对啊，你们讲了这个，就随便讲，随便聊。对，为什么变成讲这个？好，那就换你下一个。好，那我接下来就直接挑大2了。你说你大1就喜欢这堂课啊？因为大1别的选修，我自己选的，我是觉得还好。我就直接挑大2。因为大2比较多机会可以自己选想要上什么课。好。接下来要讲的这个很酷，他想要让我们可以观察生活周遭各种东西带给我们的，就是像符号的那种影响啊。那他一开始他就问我们说什么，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红色代表热，然后蓝色代表冷呢？然后就大家在那边思考，大概为什么？因为从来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听到的人可以想一下，5秒钟。好，反正我那时候一开始也想不到。反正就是它会有一个盲点在，你知道吗？就是这就是符号带给你的影响，就是你会觉得理所当然，就是它当然就是那样子啊，不然嘞，因为太习惯了吧？对，就是习惯了那个符号，就你看到那个，你就会想到别的，但你没有发现说它其实就是你生活中的其中一个符号，这样。所以老师就是跟我们说，因为在大自然界，红色就是火，
火就会让你想到热，所以呢，发明这个人以这个下去思考，所以呢，烫的那个标志就会变成红色，然后冷就会让人家想到冰川嘛，就会觉得很凉爽，所以呢，冷的那一边就可以用蓝色来代替，这样。然后那时候听到，我不知道其他人有没有想说，当然啦，我早就想到了，反正我自己是觉得，那种感觉，就很像应用到现在的一些标志还是什么吧，对啊，延续这个红色跟蓝色这种。对啊，然后他还有跟我们讲说什么，如果红色放在爱心里面，就是好的意思。可是如果当红色放在机器人的眼睛里面，就代表它是危险的意思。他说，就是有很多这种人家已经习以为常的符号，只是我们一直都没有去想说为什么这样。他还上了很多关于这种的，所以他整学期的课都在讲颜色跟符号，还有不一定是颜色，它的主题就是符号。然后他平常还会让我们看，就是看一些电影，然后他看那个电影的时候，他会说不要欣赏这个电影，他要我们去分析这个电影，就他想要让我们看那个电影中是用什么符号去呈现出这个电影的样子。他之前有跟我们讲说什么，他就给我举例一个东西，然后他说为什么这个要放在这里，然后说如果把这个东西拿掉的话，这个电影还是照样可以演啊，没有人会看不懂，可是为什么他要放在这边？他就叫我们想很多这种问题。所以我现在有时候看电影的时候，我就会想说，开始去想，马萨卡这个是符号。一个电影要看很多次，深度看电影。可是我常常就是看到最后都在欣赏，没有在。我觉得第一遍可能就是要先看整个故事，然后第二遍就是才可以开始看一些故事以外你注意到的东西。而且这个课它也会就是会有实作的部分。要怎么实作？就是像他还有让我们观察生活中的那种像小东西吧，然后他就会说，当你看到这个东西，但是你没有看上面的字，可是你还是知道那个东西是什么，然后叫我们做出一个就是上面的字完全都是乱码的字，可是你只要拿给别人看，别人就一定说得出来它是什么，可是其实上面的字是大家都看不懂的东西。什么意思？所以你做了什么？我那时候做了一个那个水果上面的标签，然后就上面的好难解释哦，可是很好玩。对啊，好难听得懂哦，就可能要听一些举例跟知道一些例子才可以听得懂这个到底要怎么实做。老师他自己举例的是，他是做药袋，就你去药局拿药的时候，就是都会有一张纸，然后外面会有那个塑胶袋，然后塑胶袋里面才会放那个药包嘛。我觉得老师，所以就等于说那个药袋上面的字什么都是乱码，可是有这个实体的话，你还是可以认得出来它是药袋。对，他就说这个药袋就是它有那个塑胶那个袋子嘛，然后除了药袋没有其他的东西是这样子设计，所以你只要看到有一张纸，然后那个纸旁边有那个一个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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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又有那个塑胶袋的话，你就会想说哦，它就是药袋这样。老师这个例子就举得让人家懂，就是类似这种东西，然后他就教大家去找生活中看你想要做什么，然后上课的时候发表，蛮有趣的一堂课。我有个同学很厉害，他做了一个那个什么护照，然后他上面的那些护照上面那些字啊，全部是他自己手写的，而且很像印上去的，而且他那个护照上面那些字啊，就全部都是，这也是我刚刚说的那个乱码字。对，换我讲，
我刚刚在讲的时候，我脑中闪过一些东西，然后我又忘记，好像你在讲说看电影那里，然后我就想到我们有一堂课是影像叙事课，那个原本的老师他不在，所以请到电影系的老师来代课，然后其实一开始蛮基本的，就可能一些电影的镜头的使用，然后最后期末，我觉得他期末要我们做的东西真的是搞到我们全班都很难，因为他要叫我们，也不是他就是要叫我们想一个故事，然后要用镜头，要用画面表达。我觉得我现在始终还是无法好好的做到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件事是要练习的。然后我觉得重点不是在于这件事他出了这个东西，他重点是因为我们这是小组的，然后很多人光是前期想一个故事要提给他，我们就讨论了超久，因为他每次都会，他虽然他提出来说应该要怎么样或是可以改进的地方都是很有道理的，可是因为他那样子讲，所以要从头来，全部重，而且挑的东西蛮多的，所以我现在是在讲每一组的状况。他会说什么你这里怎样怎样，然后这里怎样怎样，我想一下，然后就几乎是全部了，是吗？对，而且因为我觉得很难的是，因为他是小组很多人，所以你讨论的话，你就要等很久。小组讨论就是比自己一个人来做还要花时间，而且我们那组真的是每次讨论都讨论超久，就是1-2个小时起跳。然后那时候这堂课就到晚上，这堂课好像到8点半9点，然后我们就留下来他继续讨论，然后回去就我就想11点我想睡觉。大家晚上的时候特别精神，特别越来越无法理性。应该说，因为为了要想出一个能够只透过画面来表达的事情，所以很难。而且我们那时候我们全班还定了一个主题，叫做天啊，那叫做什么？我讨论那么久，就我想忘记了。等一下，那你可以讲你们做了什么吗？好，我先讲，就是我们第一堂课还要我们讨论出来的是说，请提出一个让全班都可以每一组一起发挥，串成一个影片的主题。为班级想个主题就对了。然后，总之我们提的没有被选上，我们提的是说，我们提艺术到底是什么 ？What is art? Yes， 就是干如此艰深的，太难了吧。我觉得这很难。然后所以因为当初我们光是想说要怎么利用影像来表达这个主题的时候，组内就讨论很久了。然后我们最后得出来的是以一个故事去包装它，就是用一个魔法故事就对了。然后呢，反正我们没有被选上。然后就是全班后来定的主题叫做性向。性向，对，性向就是你的，你说我喜欢男生还是女生那个性向？对，然后每个组还会被分配到一个颜色，然后再用我们这一组是橘色，然后橘色跟性向，然后看你们可以想出什么样的故事，然后这点也是我们也是想了很多。我们后来提出去的是第一个版本还被打掉，我们还又重新又提了第二个。我先讲第一个是好，我大概想到就是呢，我们先以性向，就是不管以别人对方是什么样子，我们都还是喜欢他。然后呢，我们就是以一个主角，然后有一天他的伴侣就变成一个物体，然后他每一天都会变成另外一个物体，这样子每一天下来之后，那个主角后来会，虽然他的伴侣没有变回来，可是他可以透过那个物体去想，他还是知道那是他的伴侣，他还是会喜欢他。可是呢，这个故事最后被打掉的原因是因为这个已经跟性向有点不符合这个主题了，它有点变成说，就像我们前面讲的，不管你变怎样子，我还是喜欢你，跟
我喜欢女生，我喜欢男生，我喜欢男生女生，我喜欢都喜欢，什么双性恋、同性恋、异性恋，已经有点偏离了。那好所以像有一部被打掉了。电影也是这样子，哪一部电影？就是好像有部电影，就是一个男的还女的，忘记了，他是每天会变成，他没有变成物体，他就还是人，只是他是每天都长不一样。哦，嗯我想要好像有另外一组的故事，好像是做这个，他也是他的伴侣，但他每天不是变不一样，他每天是好像是一个器官会不见，还是怎样子？一个器官会不见，就可能眼睛不见啊，鼻子不见啊，嘴那如果他巴不见啊。心脏不见，我就死了，我是不知道他，这是个这是 盲点。bug。对，反正这是我觉得这个本身是很难的一件事情。因为你还要橘色。我们那时候第一个提案的橘色就是想说那个物体是变成橘色相关的物体，所以橘色还在。可是后来就变成，反正我们第二个这个打掉嘛，就变成橘色是一种带给人的氛围。然后因为我们实在是最后讨论到的结果变成只用同性恋，就选一个性向来讲个故事，变成比较简单。但是我觉得并没有达到要用画面讲故事。我觉得要以画面讲故事，就要扣到性向是主题，然后又要有颜色，太难了。这三件事情还不是我们能力所及的事。感觉他应该一开始就是先就是不要这么多限制，就大家比较好做，因为大家又不是做了很多次，是初学者。对，可是我是觉得透过发表，然后之后老师再给意见，跟听其他组，因为其他组发表完之后，老师也会先问我们有没有意见，然后我们就提出来什么，就互相的。那个时候我是觉得还蛮有用，可是这之前花费的讨论时间实在是太长了。讨论真的要花很多时间。对，我觉得可以发一篇，可以分享一下那时候做的一些笔记、讨论的东西，再发一篇文。好诶，其实真的不知道文章可以发什么的图，因为IG 一定要有图。对啊，没有图可以发，没有图可以发，只能发一些之前做过3个的东西。那换你吗？好啊，我接下来要讲的是，算是我们就是全校都可以选的通识，只是那个老师是我们系的老师开的课，这样，所以那堂课就会有其他系的人跟我们一起修。然后这堂课就是它主要是在培养，应该算培养你的美感吧。然后它是主要针对城市中的一些文字啊带给你的感觉。然后反正老师是说，就他希望就是不只是设计系的人可以有就是培养美感的机会，就是其他系的人也可以透过这堂课，然后就是慢慢的去就是可以注意到自己以前没有注意到的这种小细节的，就像字啊的那种东西。字的设计，对，就他就是跟我们讲了很多一些就是字形啊，或是为什么这个字给你的感觉是这样子，然后还有怎么设计字形这样。虽然他没有叫我们真的设计字啊，因为他有叫我们一开始有叫我们设计 A 到 Z， 然后光是设计 A 到 Z 我们就已经快要疯掉了，因为我们不管怎么画，就其实都看起来一样。能懂。就是他给我们一个像是那种练习国字的那种填字，就在里面写那个 A， 就写字母嘛，然后你还要把它涂黑，所以到最后就看起来很像一般的字母表，就不像那种有特别设计过。对对对，然后这堂课最特别的应该是就是他还会叫你去访问别人，就我们组那时候有去大稻埕。就他那个功课是在说，他想要问说，在大稻埕的那些人，他们是怎么去选择他们这家店的，就是看板使用的字型，这样。然后他想要我们就是透过访问，然后去分析这样。
我觉得有亲自做这件事访问什么的，应该会印象蛮深刻的，对啊，因为而且真的有所帮助。而且我们刚好遇到很好的老板。是的哦。对啊，因为我们组员就大家都很社交恐惧，连我也是。反正就那时候在选要去哪一家店的时候，就大概选1个小时吧。就每次都说，不然这家店好了，赶快，要不然等一下下一节课来不及上。他就还是下一间，因为没有人敢进去。对啊，所以我们后来好不容易鼓起勇气进去一间店，然后那个店老板啊，他就说虽然你们没有预约，但是就说什么之前也有人说要访问什么的，然后他就很热情，他就说我现在先去换个鞋子，因为他穿的鞋子是拖鞋什么的，反正就是对那个老板很好，就是让我们那时候经验非常的好，要不然我就不会分享这堂课了。对，那让我想到我们也有一堂课是有讲到字形设计，但也就只是稍微的讲，就像你讲，没有亲自教我们设计一组字。我感觉要设计字形也太难了。我光画那个字母就发疯了。可是我们那一堂课最后有发表一个，也是组的，然后有发表一个海报，就是也是要想一个完整的故事，然后画成一个海报，然后是字啊、字体什么的都是小组设计。像是之前系展的时候，有时候应该说每次都会在墙壁上贴一些海报，那都是这堂课的成果。你是说你们老师有 po 在脸书的那个吗？对，我有分享，很像假的动画的那个感觉。对，好像是真的也有这个动画这样子。然后有些字体，我就觉得设计的真是很厉害。我觉得能想到很厉害的字体的话，是一件很厉害的事。因为我去看我看好多次哦。那个你分享的那个，有一个我超喜欢的，就是一个怎么讲民族风，然后一个人站在中间，那有倒影吗？然后那张颜色很好看。我不知道你讲的是不是我想的那张。背景是有印花啊，那些很复杂的那个印花，它都画出来那个，然后颜色还很好看。对，那张我好爱哦。原来是字形设计课。对，就是那堂课就是有教你设计这东西，就是海报设计、字形设计。还在学校的时候是蛮多实作的部分，我就觉得蛮好玩的。我觉得老师也很好。有些实作课之后变成线上就有点可惜。对啊，没办法实作。因为像我刚刚不是讲一个就是在讲符号的那堂课嘛，就是他到后来就是因为线上啊，所以感觉因为老师讲话很好笑所以如果你平常上课的话，可以听到老师很好笑的讲话。可是我现在上课之后就比较多是就是报告、作业，所以就是我觉得有点可惜，而且他只有2年级才有，所以你不能再修一次。好可惜。我想一下，那堂课还在讲什么啊？他那堂课还有在讲发想。你说那堂字形课吗？对，就是他其实都有稍微带到一些，然后发想部分是，会用便条纸，是吗？就是写便条纸，然后他就分组嘛，然后开始写一些你想到的名词、形容词跟地点，然后大家都就一直写，就是先一直写，然后最后在那一组的人再全部看大家写了什么，然后可以再利用那些东西来组合成一个故事。这是其中一个树状图的感觉。就是可以借此来想到一些你平常没有什么在想到的东西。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设计角色，也就是一样，你是先写说你想要有，就是可能想说短头发，然后胖胖的这样子之类的一些字，
然后写10个出来，然后自己先设计一次，之后呢，他这张纸之后会交换给其他人，其他人只会看到你写的字，但是他不会看到你的图，所以那个人也要照你的字上面自己设计一个，然后对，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别人跟你想的好好玩，是不是一样？我觉得很像画图的游戏。对啊，很好玩，因为大家都是画图的料，对，会觉得比较喜欢。很好玩啊！你还有要讲什么课吗？我还有修到一堂课是在教剧本的，就是教你写剧本。我觉得他应该算是思考比较多，就他是他会先跟你说普通的剧本，就是他不是会有那种剧本的公式嘛，然后他会先教一遍那种，之后还会根据那种不同时期的电影作品，然后也是分组，然后分给每一组，然后下去让大家讨论说这个电影的剧本怎么样这样。你说发那个电影的剧本给大家对，就是他会发题啊，比如说你们这组的题目就是什么史瑞克这样。就如果大家都有看过的话，就可以根据这部电影，然后下去想他的剧本之类的，然后老师会叫每一组上去发表。那我可能就在讲一个舞蹈系老师上的，他就是让我们认识身体跟用身体做一些动作，然后怎么讲？就上课的时候让你们跳舞。对，他真的是有跳舞的部分，然后呢，我真是不会跳，因为我真的很不会跳舞，但是那一段真的是让我很想赶快过去，因为他老师还会他跳一段之后，然后就叫我们记起来，然后我们先练习一下之后，他就分好，你这几个人先上去跳给全部人看，对啊，好羞耻哦。对，那堂课是你就要抛开所有休息性的课，我觉得跟我们，但是他还是有其他。我觉得跟我们之前高三上的那个表意课很像，你们记得吗？表意课哦，可是我觉得老师，我知道，可是我觉得这个羞耻度更高。好恐怖的课，我不敢上这种。可是有些还是蛮好玩的啦，就是会让你，他到后期有蛮多拉筋或是瑜伽的动作，因为他说我们长时间坐在椅子上的科系，好需要，必须要，对，真的是很需要。然后那时候老师还帮你拉，我就想，天啊，真是超舒服的。是吗？不会痛吗？我是还好，当然你会感受到你的身体在被你的筋在开，但是不会到说你无法忍受的痛。酷欸。而且我觉得有些动作真的是可以常常做。他说我们一定要怎么样站起来，然后弯腰，然后他一个叫挂背的动作，就是拉开你的脊椎。因为我们坐着的话会压到你的脊椎啊，这样子不好，所以你就是要弯腰，然后把你的手臂放松，肩膀放松，然后就是这样子伸展你的脊椎。再说一次，弯腰，然后手放哪里？手放松，你就是整个上半就放松，然后就弯腰，然后就感受到你的脊椎在被拉长。你在做吗？我等下结束要做。拉一下你的背。我最近有在拉我的背耶。还有一些他有跟我们解释说，在一些舞者上面的即兴，他们都讲即兴，我们都会讲即兴，他们都会讲即兴。对，这个词从什么而来？就是上完这堂课就知道为什么很多舞者常常做一些我实在是无法理解的动作。例如那其实都是让他们在发掘自己身体跟空间是怎么的，可以互相的发展出关系。因为如果像是我这种完全不会跳舞的什么人的话，就对我来讲可能会很平面。这个空间我可能很少去触碰到前面跟后面的空间，就在左右这样，或是很少用到我的其他的部位，身体的部位，所以它就会让我们发掘自己身体跟身体之间的空隙的空间。然后我有点听不懂。举个例子好了，你有看过一种很多舞者啊，他们会聚在一起，然后全部举在一团，然后他们互相的在扭动，
的那种有画面，我知道你能想象出来吗？对，那种他们会只靠当下，然后去找寻那个他们的扭动的身体感觉我要怎么样子嗯去动，是去找他跟对方的空间的关系，然后去利用他的身体去闯入那个空间。好抽我觉得大概象，是这样子。然后所以老师有像让我们做一个练习，就是第一个人先上去就开始做，你就随便随性的开始摆动你的身体，然后第二个人就该上去就是在观察那个人他是怎么摆动他的身体，然后再去找他可以进入跟他一起跳的空间，就很像双人舞，然后他可以在哪里，在他的空间上怎么运作，他可以在哪一个空间上面加上他的一只手或者一只脚之类的，然后两个人在那边跳，然后就开始越来越多人，然后全班一起这样子。我觉得我有听懂。好，我觉得从课就可以很明显的发现你们真的是艺术大学，然后我们是设计学院，是吗？就感觉你们都是意识偏抽象意识流，然后我们课都比较偏实用，然后它真实存在的那种感觉。我不是说你们不存在，确实是我是说就是那个感觉的。我们不存在。但是我觉得也是要看有什么课才是这样，也不一定是所有的课都这样。可是可能这种东西会是在无意间产生的吧，会用到你说作品里面的的东西，就是刚刚讲的一切的抽象的东西，抽象的概念都是无意间的才会在作我已品里面经忘记了呈现。讲完虽然懂，可是已经忘记了。我觉得这很难，就是要实际亲身经历化比较好懂。我觉得有在跳舞的人，就是可以跳，就算是什么街舞，或是因为不是每个学校很多会有热舞社嘛，你们学校有吗？有啊，对啊，我觉得就是会跳舞的人，如果可能听到的话，他们就有跳舞的伙伴的话，他们可以一起做这件事情。说在大镜子前面一起扭动。对。通讯我也好想上刚刚那个有人写短头发什么，然后交给下一个人然后下一个人就依据你写的东西，我们可以，我们凑到五个人就可以做这件事情。感觉很好玩对吧？可以听众报名。没有人，没有，超惨。好啦，如果真的有人，好，没有人，没有人，超好笑。不然就我们两个人在找啊。你说我们两个自己画吗？他只有一个范本。找多一点。找你朋友，你朋友很多。我没有朋友很多。我们上一集讲的东西，你就忘记了。好好笑哦。虽然我想要把你，我们可以把你想把我怎样？就是想把你加进我们系的群组。可是搞什么鬼？因为大家都会在里面讲干话，就很好笑。你们系的群组，然后就莫名其妙有一个别的学校，我是间谍。间谍，我也想要偷偷的去上你们课，有办法吗？旁听啊，我就说，我是你们系上的课是可以开放旁听的吗？当然可以啊，因为那我就假装我是你们学校的，没有人在意。对啊，你也可以说是别系的或是别年级的来听啊，你可以说你是1年级的来旁听。可以啊，我可以假装去那边2天1夜，1天真的是不滑，那边很远，我们离很远。你要住哪里？住你那里？我房间很小，你只能住衣柜，好惨。对，至少有个地方让我待。差不多就只有先介绍这些课程。应该说，如果有人想要听更多，可以再录。好，总之我们这次就是先介绍一些我们自己喜欢的课程，然后就到这边啦。大家下次再见。
对，大家下次再见，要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按赞、分享、追踪、开启小铃铛。没想到我竟然要讲出这句话。谢谢收听。谢谢收听，拜拜。